밤이 보이지 한참을 쳐다봐 가까이 다가가 You see You see One, two, three 용기가 생겼지 이미 아는 네 눈치 고개를 돌려 천천히 여기 You see 여기 보 Giving up, you give something to me. Yeah. It's a simple kind of love, the kind that always fills my cup. And did I mention that it's free? We could stay and sip it truly. We could watch your favorite movie. 'Cause I don't even care what we do, what we do. We could stay. 남자 이렇게 약간 빛 비치면 보이는 연한 프린팅이 돼요. Giving up, you give something to me. 孩子还真是喜欢对战游戏啊！你们俩就不愿一直在旁边看吗？ Giving up, you give something to me. Yeah.
it's free. We could stay. 拆吧，给我个小的，我可以直接手拆的，自己拆。轻一点，因为我觉得这次应该有很多纸啊什么之类的。我觉得主要应该都是跟就是婚房布置相关的一些东西。这个是要带到酒店里吗？就是有在家，你不是想在家再布置？加一个酒店一个吗？不一定，就是不一定东西完全一致。这个就是一些就是婚房布置的，你看这个好像就是洗呀什么之类的。哦，这个好像除了洗，还有周围的一些小的零件啥的，应该是2套。对，然后他有送这种是蓝丁胶吗？还是什么？一些胶，然后还有这个是赠品，就是一个绒布的那种福字。这是什么？也是应该跟婚房布置相关的一个东西。然后这个的话是我和庆哥的誓言卡，我俩选择了一个这个颜色的，还有一个这样的蓝色，写誓言卡的。然后这个线的话就是我们那个婚礼策划让我们买的，就是他帮我们挑选了一下店和颜色，一共选了这样4个颜色。因为我们这一次的，就是在签到处旁边还有一个就是写寄语留言卡的那么一个地方，然后这个就是挂那个留言卡卡片的那个线，就选择了和我们那个主题相关的4个颜色的线。这个线是叫什么线来着？哦，叫珍珠蕾丝，好像是，对，蕾丝线，对，这边写着了，有这样几个颜色。然后我看就是这个蕾丝好像是做那种可以勾不同小东西的，然后他可能好像送了一个，这是钩针儿吧，这个没啥用。然后这边有一堆清晨里的这个司康，因为吃下来清晨里的东西吧，我觉得司康是最好吃的。虽然它不是那种司康很扎实的口感，但是它味道做很好吃，所以就又回购了司康。这个应该是抹茶的。巧克力的，应该是巧克力乳酪的，然后也是红茶乳酪的，应该是。然后这应该是一个他们新品，是玫瑰乳酪的，好像。然后这是那种香葱司康，应该是个咸的司康。这应该也是玫瑰的，往那边放。这个是咖啡乳酪司康，反正我这回买的都是司康。这应该也是咖啡乳酪司康。这是红茶乳酪，这是另外一个香葱的，这好像又是一个玫瑰乳酪的，反正大概就是这几个，又是巧克力的。然后这边是有送2根笔，这个是金色的那种笔，这是啥？也是送的，好像是袋子，防尘袋似的。这个是我们的那个签到本，就是因为我们就是为了避免就是宾客在签到处还要就是被查礼金是多少，我们觉得就是多多少少有点不礼貌，所以就只准备了签到本就可以了，就看一下谁来了这样。然后只有这个样片的这种纸，这个叫什么纸我不太清楚，就是搭配着这个蕾丝线是要放到那个签到处让他们写寄语卡的，是这种感觉的这种纸。它有一个学名我有点不知道是什么，就是有点做旧复古感那种毛边的感觉的纸，这应该都是样纸吧，我觉得送了几个样品。对，这个，然后这一大包都是到时候让他们写卡片的，写寄语的，到时候放过去。然后还买了一些红包，这种小红包呢就是给小孩的，就是我不太懂这个习俗，猪你知道吗？给小孩的这种红包。然后还有大人的，就是避免，就是如果要是比如说谁忘带红包了，或者就是只拿了钱没有红包的情况，然后准备放到那个签到处备着的。然后这边这个
这个是在李佳琦直播间看到的这种牛肉大卷，它里面是有3个味道，好像就是有一圈是牛肉，然后有菠菜，还有乳酪层。我觉得烤起来跟面包搭配着很方便，可以当早餐。它应该是有香草柠檬味儿的，还有土耳其烤肉味儿的，还有黑椒海盐味儿的，应该一个是2个。一共6个，然后这个是什么猪？你自己说。这个哪个？这个这是朋友送的节节糕，挂书包上的，挂节节糕链儿，加湿过的。这有什么讲究吗？就是好像是竹节的感觉。朱砂的我也不知道。对焦，就是这样的2个链儿，没有别的了吧？啊，又是一堆。今天的副线任务是给学生打气球。With the prices going up, and I feel like giving up. You give something to me. Yeah. It's a simple kind of love. God, it always feels my. 长了，你看嘛，我真的是装了，你看，小心啊！我去了啊。是吧？今天到了一些快递，猪把那个给我。这个先给你吧，我先弄这个吧。这是啥？哦，这是我买了一个，就是那叫什么，拍晨跑的时候的一双鞋。对，是长成这个样子的，就很普通的一双白色的鞋。因为我之前不是为婚礼买了一双高跟鞋，是灰色闪闪的嘛，然后我感觉跟那种中式的晨袍可能不太搭，所以又买了一双白色的很简约的这种鞋。到时候一会儿试一下。这个也没有买很贵的，主要就是我觉得这种鞋对于我来说可能就是穿1次，所以就买了一双这样的鞋。搁到这边，我觉得还可以吧，跟我想象的一样。然后这边是需要这个叫什么？这个元旦的，这叫什么？元旦发的这叫慰问品。慰问过节礼呗。就过节的一些东西，是一袋卡宴这个牌子的高山银耳礼盒，正好家里也有了，就打算可能给我奶奶拿过去吧。里面也是套装，什么都有，就不用再单配了。有一个小的焖烧杯，2盒银耳，这是冰糖、枸杞和红枣片，还有一个勺。这个是买的致辞的本儿，是打算就是那叫什么，比如说双方父母上去致辞，包括证婚人上去致辞的时候可以用，因为打算是让2个长辈上台去说，对吧？所以就买了2份儿。然后还有就学校发了这个温县铁棍山药，温县是哪儿？铁棍山药是你们那儿的那什么？对，是山东的。哪都有，河南、山东、河北都有。哦，反正就是还有一个山药，还有红枣啊什么之类的，那些我就没有拿回来，因为可以开袋即食，我打算在学校吃。今天就这些。晚上也可以做。那个什么呀，蔬菜拼盘儿。你像我这家带
stiffen up, you give something to me. 오늘같이 조수석에서 리드 당하고 싶네. Here comes the summer, ooh, that's what I'm calling. I have a plan. It's me at the corner down the street. We're strolling a park, all in the sand. I'll bring you a coffee, ooh, maybe passion fruit and strawberries too. I know I'm in love. I just can't take my eyes off you. So good to be true. I'm glad to have this coffee with you. Here comes the summer, ooh, I got a feeling you don't understand. It's me at the corner down the street. 천북도 요원 두 명이 만났나 봐. 난 이해가 안 가. 뭔 말이야? 무슨 말이야? 다른 세계가 있다는 게. 再别着急，等等吧。离家门口越近，下楼。看着许大猫要上天呢，这。统清洁，是吧？对。 OK。타카가 되는 게 또 더 좋아졌던 것 같아. 만나고 나서 그런 모습들이. 앞으로도 그런 사람이 또 있. I'm on a mission, don't need permission. No matter what, I'm gonna make my own decisions. I'm talking you wanted to. 예쁘고 착한 내가 어떻게 변할지 monster. Remember me, sting like a bee. 굶주린 사자 같은 personality. 네만 뺏고 다른 것은 원하지 않아. I will never do you wrong. You regret it when I'm gone. 좀 더 강하게 더 빠르게 늘려버릴게. Got a lot to say, what a big mistake. Better, better, better.
今天主打的就是一个火大，这个贝果好像有点焦，然后这个牛肉卷也是黑黑的，黑黑的部分最黑的其实是菠菜。不会心不甘，不会难平。刚刚点了茶百道，因为就是主要想喝果汁类的，然后就看到茶百道出了一些新品，没有喝过的就想尝试一下。先是朱耀庆的这杯是，好像最近车厘子已经开始上市了嘛，所以就有好多跟车厘子相关的。这个是叫超现实洛神车厘子。然后这个是我看到它是一个隐藏菜单，我也不太明白什么意思。反正这是一个1升装的，里面是这个是叫什么？这个是叫粉色光波，然后里面应该是有奶冻和草莓之类的东西，反正就贼大一桶，1升装的。青哥这杯还有一个杯套，这边写着茶茶艺术展，这边这个还挺可爱的。他们的小熊猫和车厘子，有点像一个小丑。再来拆一些快递，这袋儿的我自己来拆。袋儿可以给我，你直接开箱。这个是就打算挂到门上的，就是稍微布置一下房间。一个喜字。买了2个，一个放到家里，一个放到酒店。这是啥？这是应该是那种蜂窝煤式的灯笼，因为我们那个婚礼策划说，就是摄像摄影的老师特别提示了，就是不要买那种吹起来的充气的气球，因为拍照的时候会反光，所以就买的都是这种蜂窝煤的气球。这是俩。这是一个组合吗？这一会儿再说。然后有送这种胶布，这是一把打开的那种金色的扇子。然后这是好像一个长条似的那种喜字，可以布置到边上的。然后就是这个画，那这画一会儿再说。这应该也是灯笼的组合，有这样的黄灯笼、红灯笼、小的红灯笼、大的红灯笼、橘色的，就是搭配在一起的那种。然后这是2个大的喜字，然后这个是跟那个灯笼一起，就是做成蜂窝煤组合的那种感觉的架子，就是2组应该是，然后没了。把那个垃圾袋给我。然后就是朱耀庆又给朋友们买了这个傅春华老师的画，朱你过来看一眼。你先说完，以后先说完再扔好吗？你说一下吧，这什么画？就是牡丹画，求的3幅牡丹画给朋友的。还需要打开吗？待会儿打开再录吧，好吧 ？OK。这个是其中的一幅。吃完了一个胶原蛋白的软糖，还挺好吃的，比较清淡的甜。现在在大扫除，又收拾出来了这个本来想攒着放到空瓶记里面推荐的，这真的很好吃，这种小肉条，小香肠吧算是，就是追剧的时候或者搭配着喝酒的时候吃就很不错。它有2个味道，一个经典的原味，还有一个辣的，我觉得都挺好吃的。因为正好前段时间的前2天这个除甲醛薄荷就用完了，但是因为那会儿上班就正好一直没来及弄，正好周
末加上元旦放假，就来弄一下。旁边是云晶在工作。你可以用那个杵一下。没事。是不是还得给它捅几个眼儿啊？不用了，不需要。别滋我一身啊！这个叫激活液。这应该是清华大学他们什么实验室研发的，所以我觉得应该成分上来讲还很安全。这个盖儿为什么？OK 了。变了？小乌龟，抬头，抬头，抬头，小龟。用那个打火机吧。好，我决定了，我们要去买一瓶水，因为中暑实在太可怕了。没有啊，那个 7 在那边。好，我们现在。